看我给房车弄了一个什么重器？大疆的扫地机器人儿，对，就是做无人机那个大疆。他们家居然出了这么一款全透明、科技范儿十足的扫地机啊！这款叫做 Romo P。那咱作为大疆的全家桶用户，必须得感受一下正经的全家桶用户啊！给你们看这边，他们的无人机、穿越机、自拍用的 Neo， 拍照用的 Pocket 3相机，底下是它的移动电源。我在房车里是当做备用电池使用的，跟前面发动机相连，互补电量。回到它下边，这个是扫地机的本体，两个眼睛、嘴巴、鼻子，其实这都是应该是传感器。上边这模块、线路一清二楚，既是一种美感，其实应该也是大疆自信的一种体现吧。啊，后边是它的基地机舱。现在这科技发展水平，去污清洁液、除菌清洁液、防尘袋，说是全自动，200多天不用打理啊，依旧是很清洁。清水箱、污水箱，全自动就太方便了。体验它之前，先跟你们说一下这驻车地，就是这儿。昨天沿着这条路一路上山，草甸、森林，远处的雪山。一一的掠过眼前，身边声音好安静，只有这种自然的白噪音。山川低语千年，人生一世微尘，纵有万般烦恼，尽付清风。小马就我在旁边这么叫唤，这么跑来跑去，你们都不瞄我一眼，忒不把哥们儿我当回事了吧？太过分了！这地儿鹿角湾还是在 S101国防公路沿线上，太不像话了，太不像话了！回来了，这个我都是给那机器人准备的，测试体验吧。上点难度，我临时等于把它放这儿了。看了一下说明，说前面得跟这面墙啊有1米，这肯定到达不了。那咋办呢？房车里就这狭小空间，凑合吧。挑战第一个，这是都是镂空的，看能不能走。第二个，你看啊，这是有半厘米一个小台阶的，能不能过去到这个地板？走走走，这一块小地毯，这儿。给他弄了一个陷阱台阶，这他要不成的话，自己就滚下去了。他是先构图，所以东西我先不弄上撒上，先让他构图。开始建图。来了，这地儿你以前没感受过吧？这磕磕绊绊的，嚯，直接就上来了，没挑战。要不要干下去？外边是大花园，可以啊。他知道这儿不能下，构图完了他回去了。你看，生成这地图，这是他的位置，然后这个是不是地毯嘛？然后整个识别出来是2平米，在哥们儿这个房车小空间，该干嘛的吧？哎呦，没法要了，那小石头子儿。整个这个台阶儿给它放上一个，看能不能弄啊？有时候咱们遇上点什么线，扔这儿一个，看他怎么处理。嘿，好，开始。你看他这个清洁的方式，边扫边拖，单扫单拖，先拖后扫，可以各种选择的。地板清洁标准，除油污、消毒，这标准吧。路线标准，边扫边拖。开始。开始清洁。哎呀，
稍等会儿，这是润湿拖布中正干活了。说你有2颗视觉传感器，3颗激光雷达，跟无人机同款的避障，考验你的时候到了啊！来了。嚯！主要我看他把那个线弄进去不弄进去，这线他要弄进去，肯定把它卷了。哎，可以，躲着线走，这就对了。哎呦，哎，你看这，他出来一个摆头，刚才把那个台阶上那东西，弄这摆头给他弄出去，弄下去了。这个台阶，嘿，这可以啊。这看得更清楚啊！你看遇到这种小台阶的地儿，它这小摆头就出来，能够到这儿，有一个高度差。它还不是说老出来，它就根据场景偶尔出来一下。后边的拖布也是偶尔出来一下，这样清扫的更干净。就这种旮旯边边沿沿，而且你们感受一下它这声音啊，这声音我家也有一个扫地机器人，我家是老款还是怎么着，反正声音挺大的，这真是好静啊！就房车这小空间，自己在里边走都得磕磕碰碰，这个拿捏的可以。开始弄这个地毯这块了，看样子你是不可能下去了。门关上吧。这家已经回去了，刚才是清洗拖布，现在是烘干拖布当中啊。看看这地面，相当到位啊。印象深的2点，第一点，太方便了，从头到尾不需要人操作什么，全给你办了，包括日常的一个维护，里边这个清洗液、消毒液也是自动去添加，很多的其他的扫地机器人没有这功能的。再比如我新发现的，可以远程监控，然后控制这个机器人走来走去，你看到这个画面，然后也可以对话。这现实生活应用很多啊，老人小孩的，有个小猫小狗，有没有喝饭吃饭喝水。第2点就是非常智能，我就感觉大疆是把避障、通讯、导航等等这些好的东西都给它加持上了，这就是一个前沿的科技产品啊！我对这类东西非常感兴趣。就在我这个小破房车里，这犄角旮旯的地儿，2平米，各种乖歪角的地儿全给解决下来了。要是家里边，那就是小活，这环境都没有问题。走了，咱们。先跟你们说，这个驻车地极好极好，就这个鹿角湾的停车场，好大一片，该有的配套都有，3好的驻车地啊。至此，咱们肯斯瓦特鹿角湾就 S101上必须感受的3个地方，其中2项已经去到了，然后今天还会去第3个，也是极致的景观啊。回头我今天就计划回市区好好休整休整了。在外边已经1周多了吧，山里边补给补给。我还想今儿晚上住一晚酒店，改善一下。到了城市，我计划把这个扫地机器人就邮寄回家，搁我这儿大材小用，简直太浪费了。这路上就是风景，太仙了这地儿。从乌鲁木齐不加停留，3个小时就能干到这一片。S101最后一个必来的地方，安吉海大峡谷，我一定要看着脚下。你们看，近乎90度的悬崖，这是由远处的天山山脉的雪山融水安吉海河冲刷亿万年形成的，刀劈一样形成的峡谷，特别的壮观。现在有安吉海大峡谷这个景点，但是其实你沿着那个导航到这个峡谷，沿路都是这种，你随便下车就能看到这种景观景貌。
的地标独山子欢迎您到城市了。独山子至此101国防公路这条线路咱们顺利完结，同时独山子它既是这条线路的终点，也是独库公路的起点。独库公路是从独山子到库车，后天大后天吧开始独库公路之行。哦，这烟火气都闻到了啊！这边温度30度，因为海拔从2000米降到了500米，降了10来度。就住这个左前方这家啊，西格玛国际酒店。西格玛什么意思啊？我记得好像是数学符号，但肯定不是那意思。现在旅游旺季，这边普遍500多块钱，这个我选了一个普通的房间，400多吧。一会儿咱们看看怎么样。停车场可以，妥妥的。嚯！你好，我办一下入住。820，走，看看怎么样？啊，好。房间可以啊，自动的窗帘，大小空间挺大。嚯，薰衣草。哇，哎呀，可以休息一会儿了。窗帘打开，灯，不亮啊。这儿还有一个灯，就唱着再说吧。就很多酒店它都比较暗，全都亮了。看看外边，独山子。它属于克拉玛依，挨着奎屯，办正事儿了，别休息，杨雪，干事儿。洗衣液呢？啊，房车里边洗衣服太费水了，还有就是太大件的也洗不了。酒店有这个就是我刚需，床单被罩，哇，这还是洗烘一体的，方便。我就在想，今儿哥们儿干了2件估计没人干过的事儿吧？一个是房车里边用扫地机，二个把扫地机搬到酒店房间里。这小机器人，你履历也够丰富的了。明儿把你从新疆邮到北京去，继续干活，继续发挥。刚才他先跑了一圈来见图，24平米。你看啊，整个房间好多的地毯的区域，卫生间和淋浴间它还是有那个小台阶，等于他又跳了过去，然后扫描见图，有好多的设施功能。那在房车里边扫拖地毯，就跟其他区域应对方式一样，它还有增压吸尘，还可以直接跨越地毯。咱们在这个酒店里边没必要给它再弄，就直接跨越了，日常清扫。哎，等会儿，哥们儿讲究一点，弄一个消毒杀菌。开始清洁。纯粹是给他找点活干。门口我就把鞋摆那儿了，看你咋整。响了，可以。小家伙，其实现在房间里边是暗光的一种环境，尤其桌子、柜子底下那底下，但是它扫图的时候完全没有问题，妥妥的。这归结于它那个3颗雷达和2个目视。该说不说，它这声音是真小。哎呀，可以睡会儿了。完事儿了。
你看他不是走一个最短的路径，他是走大路直接回来。基站平时不用手动来清洁，因为它有16毫米的超大吸污口，再搭配4路的高压水一起冲洗。好吃的来了，终于得自己下厨了。新疆油塔子，我要了4个。油塔子是不是多数都是手工做的？我听说好像是这么回事儿。晚饭嘛，就不吃抓饭。晚饭他们一般吃牛肉丸子比较多，所以咱们也入乡随俗，来一个牛肉丸。新疆这牛肉丸，喝着天山水，吃着它草原长大，纯的牛肉啊，不是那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合成在一起的。里边有豆腐、香菜、粉条，应该还有。他怎么还给我放好多片牛肉呢？呀，30多块钱，这一大碗，还送了我一份小菜，白菜、胡萝卜。第一口，别客气。哇，一下就幸福满足感上来了。虽然哥们儿喜欢荒郊野外，但是定期来改善一下了，太有必要了。这小家伙又烘干当中了。这大疆，大家有没有觉得，其实慢慢全家桶在丰富啊，也开始有这种生态的概念了。还真希望中国这种有技术实力、有工匠情怀的这些品牌，多做这些新的有意思的东西出来，这样咱们也能多个选择，世界多一个选择。S101国防公路这条线路可极致景观了，有丹霞地貌、雪山草原、大峡谷，包括特别壮美的湖泊，这都有。其实是挺小众的一条线路。人生一世，3万多天，上学学习就占了1万多天，啊，上班还是多少天？都给自己。